大家好啊，今天我们又来谈六四这个话题啊，这个永恒的话题，六四啊，中华民族永远的败笔啊。为什么我说中华民族永远的败笔呢？在这两个方面都有，这个共产党方面也是败笔，这个革命小将方面也是败笔啊。引起今天这个话题呢，是由于这个我听到一个新闻啊。就是最近吧，早几天吧，在这个洛杉矶啊，有一些比较热情的这个纪念六四的这样的群众啊，也不知道是不是组织，就立起了一个碑，六四这两个字，一个塑像吧，啊，据说是有200多人参加啊，而且呢，就是在那个据说还写了一个讲字，就是共产党不得入内，共产党不得入内啊。我也听了一个同学的发言啊，就感觉到这些人和30年前基本上没有什么进展啊，没有什么长进，就说在这民主国家活了30年了啊，好像跟30年前没太多成长，还是一些娃娃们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既没有计划，也没有目的啊，采用的是革命的这个形式啊，宣扬的是仇恨啊，这些跟他30年前是基本上就是一样的。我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只有200多人啊？那些民运分子到哪里去了？那么多这个反动派到哪里去了啊？这个民运当时的3个头头吧，这个柴玲、吴尔、开西、王丹，是不是参加了啊？还有那么多民主党派的什么什么多了，怎么都不去啊？那么可能是种种原因吧，大家都很忙啊，或者是没去，对吧？那我在网上也稍微搜了一下，看看这个大家对这件事情到底有多么的热情啊，因为网上嘛，你人不要去嘛，点击一下支持就可以嘛。非常沮丧啊，就昨天为止啊，昨天我看的是大概只有3-4个视频是关于这一件这个事件的啊，最高的点击率是 6.8K， 就6800人，这是最高的点击率。再一个点击率是4100人，接下来一个视频呢是296人，最后的一个视频呢是82人，也就是说基本上是六四这件事情被人已经淡忘了，已经没人再去对他感兴趣了啊。所以在这里呢，我由衷的悲哀，是为这些家属们悲哀，为这些母亲们悲哀啊，无论是学生方面的还是这个解放军战士方面的，据说是2名都死了人，对吧？他们都是有母亲的，都不应该在自己的国家，在和平的时代啊，这样就是失去自己的生命啊，失去自己宝贵的生命。我也不知道他那个生命宝贵不宝贵啊。所以我在这里由衷的就是对所有死者的家属们表示哀悼啊，表示同情。那么在谈这个问题之前呢，为什么我说它是民族的这个败笔呢？那就首先批评政府吧，对吧？否则要讲我又变成5毛了也不好，对吧？政府在处理这个问题上啊，这个最后是出动了坦克啊，驱动了中国人民解放军啊，这个是大忌，这个在人的历史上啊，别说是文明社会，都是大忌啊。对内是用警察维护治安，对不对？对外才用军队，这个就是这个这么简单啊，这个都不需要多解释。人民解放军啊，它是保护人民啊，抵御外面的侵略，这是人民解放军的任务。那么维持人民内部矛盾，维持中国人民内部的这个秩序呢，是谁呢？是警察。无论吞到任何情况，中国人民解放军都不应该啊，把这个坦克开上天安门，是吧？用那样的重武器，对吧？为什么不把原子弹背出来呢？
放个原子弹放那里是吧，弄大家一起死，那跟他差不多了嘛也。中国共产党就没有其他办法了，你就没有民工，就没有推土机，就没有公共汽车啊，公共汽车不压死人啊，推土机不压死人吗？你说那你要搞工程了，我们要清扫垃圾，搞清扫垃圾的车行不行？什么办法都有嘛，为什么要去人民解放军呢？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不成熟啊，做中国共产党这是一大败笔，而且是永远不可磨灭的耻辱啊，对共产党来说啊，少了个心眼，怎么这么做了，对不对？人民给了你们权利，你们在哪里那么权利对待人民，那就是很邪恶嘛啊。但是对于人民来说呢，我现在要开始讲讲人民啊，就说那么多人这个闹革命啊，天安门广场密密麻麻的那么多人，对吧？为什么到了最后挡在坦克前面的只有一个人？为什么只有一个人？其他人到哪里去了啊？其他人都到哪里去了？为什么只有一个人站在坦克前面，而这一个人居然就把坦克的整个这个坦克部队给挡住了，你没法前进了，我就挡着你，你压我啊？为什么不是一万个人站在坦克前面？好，我们回顾一下啊，这个为什么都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败笔啊，就是在这个六四运动1989年吧，应该是我当时在挪威啊，当时我是在奥斯陆大学，我是为数极少极少极极少的这个不看好这个运动的人。为什么呢？我还真的不是什么革命啊，或者五毛啊，或者什么，我就是觉得这些民运啊不成熟，我真的就这么觉得，就是他们不成熟啊。当然我自己也不成熟了，不是说我就怎么成熟，对吧？其实这个事情呢，我跟刘晓波先生是私下谈过几次啊，刘晓波当时是在挪威啊，我们有这个私下接触的这个机会，因为当时是我的太太玛丽安娜当时是这个东亚系，叫做东欧亚洲系的这个系秘书，所以刘晓波的一些签证的问题啊，都是他在帮他办。那么因为我是中国人，对吧，又懂语言啊，所以呢就很多跑腿的事情是我去跑的，所以我跟刘晓波是单独有些接触。其实刘晓波先生他并不是那种激进的革命派，他并不是那样的，他当时是已经在挪威已经可以受到政治庇护，他完全没有必要回到北京去，那个运动已经搞起来了，天天的我们那个 NHK 不是 NHK 哦 NRK 天天的播送，每天就是新闻就是北京北京啊。但是刘晓波作为个人来说，他完全没有必要回到北京去，但是他就跟我讲，他说我必须回去，我必须要去保护这些孩子们，这些孩子们太天真了，他说他们这样搞要出人命的啊。这个刘晓波就自己就回到北京去了，不听人家的劝阻。其实据说是刘晓波到了天安门广场是劝了这些同学们的，就说真的要开枪了，要撤了，大家撤吧，好像是没有人要听他的话啊，硬顶。我为什么这么说当时时机不成熟呢？就是当时是胡耀邦跟这个赵紫阳啊，胡耀邦去世了对吧，赵紫阳他们两个是在中国共产党的内部啊，有史以来最最开明的这两个人，而且也是中国共产党成立以后党指挥枪党指挥国家唯一的一次政治改革，想把党靠边站，想把政府扶持起来。所以我们大家记得在那一段时间啊，共产都是搞厂长制，就是书记靠边站，部队搞连长制，就连长说了算，这个指导员请你靠边站，是真正的把党跟政府分开来，而政府做自己的工作，党只是协助，真正就是把党变成了党的意义，就是一个党派的意义。这是在中国共产党历史上是真是伟大的创举，是一个伟大的创举啊！当时中国的经济也正好在往上走
啊，80年代初开始，邓小平搞改革开放嘛，89年还不到10年嘛，那跟中国的经济正好往上走的时候，中国那个时候最最需要的就是，现在叫什么？叫维稳吧，就是稳定。最最需要的是稳定，是发展的时间。同时在政治上，赵紫阳当时是总理，对吧？总理。事实上赵紫阳按照胡耀邦赵紫阳的改革，就赵紫阳是为主的，因为他是总理，他是管国家的，对不对？那胡耀邦就往边靠一点，所以权力是在赵紫阳的手里。这么一个开明的领导啊，你不让他搞下去，对不对？跟他造反啊。而这么小孩子呢，去搞这个民主运动的时候啊，据说最开始好像是打贪污腐败开始还是怎么样，后来变成是民主运动，就是毫无计划，他至少是没有计划的，也没有目的，也别说我们为了要达到一个什么目的，而采用了这个方法呢，它不是民主制度的那个议会制，那种议会斗争的那种方式啊，完全就是中国共产党培养的闹革命的方法，造反啊，搞革命，对吧？宣传的是什么？宣传的是仇恨。就基本上我看呢，就是一帮这个被spoiled children 啊 ，spoiled children 这个中文叫就是被惯坏了的孩子们啊，这一帮孩子，这个独生子女啊，都被家长啊、这爷爷奶奶啊、爸爸妈妈惯坏了，然后就坐到你，我就是要自由，我就是要民主啊，我就要嘛，我就要嘛，你不给我，不给我就不吃饭。啊，我就扫坡，我就坐地上，我就不动啊，我就怎么样？你不给自由，不给民主，我就不起来，就这么一帮孩子们。所以我就当时觉得这个社会坏事儿，是吧？所以当时在奥斯陆大学，这个我是为数极少的站出来，就是说讲了不同的声音的，就是我觉得就是不看好这个。当时在这个学生领袖中间有另外一位叫陈麦平，好像是他，其实也。不是直接跟我，也通过私下的这个途径也跟我沟通了。他说其实我也是跟你有同感，我只是被推上了这个位置啊，因为变成了学生领袖嘛，我不得不往前冲。但是我觉得真的是您说的是对的，我们连民族是什么都不知道，我们连自己想要什么都不知道，就搞起来了啊，就闹到后来就是闹得欢了，就嗨起来了，你知道吧？这个就好像喝醉了酒或者是吸了毒一样，就嗨起来了，就在这个闹的过程中享受这种快感，好像是变成那样子的了。那么中央呢，他采取行动了，对吧？赵紫阳已经到了人民群众中间，是一个总理，一个国家的领导，到了群众中间啊，跟群众叫大家回去啊，叫大家撤。啊，你们有什么意见讲出来？中央也提出来，你们学生派代表，我们来谈。中央要跟你谈哦，共产党要跟你谈哦，这个历史上有没有这样的事情哦？啊，这学生觉得自己牛逼了，对吧？可以得寸进尺。你看那个吴尔开西在这个中央接受那个谈的时候那副样子，牛得不得了，牛得不得了，啊！就是那你们讲讲嘛，你们要什么？嗯，我们就要民主，要自由。你讲不出一个任何的具体的东西来，没有一个计划，没有一个破烂，没有一个什么具体的要求。老子就是要民主，要自由，就是耍赖嘛。那中央拿着你们的孩子呢，也是没办法，真的看得起你们了，把你们请到中央去谈嘛，对不对啊？如果说民主它是一个成熟的话，在当时的话啊，我反复讲这个成熟这两个字啊，如果成熟的话，他们应该有一个纲领，应该有一个集体，有一帮人，对不对？就说我们希望成立一个这个自由民主党，对吧？我们希望我们这个自由民主党不是中国共产党的傀儡，而是确实是独立的。我希望你们能够给我们中国自由民主党啊，言论自由，让我们出版我们自己的报纸，让我们有我们自己的电视台，对吧？有我们自己的这个媒体啊，然后呢，我们以后跟中国共产党这个并肩啊合作来搞好这个国家，你这个态度才是对的嘛。你不是说我要搞烂你这个国家嘛？你本着一个我们一起要跟共产党一起把这个国家搞好，对吧？共产党现在已经也慢慢
也在野的嘛，当时是政府是在台上嘛，中国共产党已经靠边站了嘛，那么我们成立一个中国自由民主党，对吧？我们跟共产党平起平坐，当然你没那么多的钱，那么强的力量，对吧？但是你给我一份自由，这也是一个开始啊。如果当时学生能够提出这样的条件的话啊，如果你同意，我们就撤啊，那就很好说嘛，对不对？而且那就很可能在当时的赵紫阳的那样开明的领导，他很可能会接受。那好，没问题，对吧？但是资金你们自己解决，对吧？你不可能要问共产党，对吧？要饭吃，对吧？像个孩子一样，共产党你得给钱给我，我们要成立民主党啊，对吧？你不给钱给我，我们靠什么就成立这个民主党啊？我们靠什么养活我自己？那就不行了嘛。行，你们自负盈亏啊，你们成立一个党，我们同意你们，没关系，你们自己租房子，你们刚才我们你们有新闻自由，这就可以嘛？有没有？没有啊，据我说到是没有了。然后就是僵持，就是耍赖了嘛，到了后来就是就整个就是赖皮，对，你越中国人就是这样的，你给他一寸他就给你一尺，你越对他好他就以为你怕了，最后就是赵紫阳你靠边站，你搞不定了，是不是？那还是我来吧，啊，陈云啊，邓小平啊，当时还是谁呀，还有一个李鹏，还有谁呀，反正是说要开枪嘛，就搞出了这样一件事情嘛。所以说六四运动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我们只讲实际的啊，六四运动的结果是什么？就是把中国共产党历史上最最开明的一个领导，最最可能使中国进入到民主社会这样一个领导赵紫阳给搞下去了。这就是六四所有的功劳就到这里，除此之外没有任何其他利益，再就死了一些人，对吧？从此之后还有什么民主啊？啊？那么这个在这个六四这个墓碑啊，这个雕塑上面有一个同学发言就讲了，就是我怎么也不能理解这个共匪，他叫他共匪啊，这个做了这么一件事情还能够执政三十年，还能够继续执政三十年，而且还要执政下去啊，那我可以告诉你，就是因为你们太不成熟了，对吧？因为你们太不成熟，那共产党怎么说呢，也不成熟，但比你们稍微成熟一点点，所以他还能在台上啊。我就这么告诉你们，你们就应该懂了，因为三十年之后你们从革命小将变成了这些革命老将，你们还是没明白你们自己在干什么。你们在美国生活了三十年，我敢断言你们基本上没有在美国人的文化中间，你们对美国的民主制度，对这个美国的社会，对美国的精髓的这些东西，你们基本上还是不了解，你们只是生活在你们自己那个群里面，生活在你们那个回忆和仇恨里面，已经就是说为了生计和奔波，对吧？就是那些领袖啊，现在好像就王当好像还在继续吧，对吧？还在继续为这个祖国的这个民族啊什么，他好像还写了什么新中国的历史嘛，那是我觉得是很好的工作，很好很好。那么其他两个呢干嘛去了？还有那么多干嘛去了？讲到他们这个不成熟啊，我要给大家一点这个旁证材料啊。2010年，我跟我的一个朋友啊，就是到了这个 New Jersey， 到 New Jersey 他的一个朋友家里，我们住了他家里。这个朋友他就讲起，他说以前呢，这个六四运动以后，这个民运是都住了我家里。当时我也是非常同情他们，觉得这个啊，这个搞民运动对吧？我们海外的华人要支持他们一把。就是到我们家住吧，住了我们家不要钱，你们能住吧。结果一段时间以后他就讲了，我才发现他们比共产党还要邪恶，真的还没当权就天天在那里，就是我要当什么，就为这个职务啊，我就觉得真的吵啊，天天在那里搞这种事情啊，根本就不谈怎么样就拯救这个国家，拯救这个民族，拯救他们自己，不谈这些东西，就是谈那革命成功以后，那我要当什么，就这样争权夺利在那里。所以住了一段时间以后，也有很多很多的陋习，实在是他受不了，最后就把我们全部赶出去了，你们滚蛋滚蛋滚蛋啊，你们去搞你们的革命去，不要在我们家里搞啊，就这么一帮人。他说以前我是非常看好同情和支持民运的，就是看了这帮人以后，我觉得他们这些都是没一帮没出息的东西啊，就是对他们彻底就绝望了啊。
因为我是一直不在中国人的文化的圈子里面，所以不认识什么太多的中国人。我一直出国以后，我不跟中国人打交道是我的原则，就是既然你到国外嘛，你就要跟这个本地人打交道啊，睡洋婆，跟洋人打交道，对不对？但是偶尔也认识了几个这个民运的啊，就发现他们都是，有一位叫中华大总统。中华大总统啊，就自封自己为中华大总统啊。当然他跟共产党是苦大仇深，对吧？共产党关了他很多年，对吧？他就有一种很大的怨恨仇恨在里面。所以我其实讲，所谓的民运分子，所谓的中国的反动派，所谓的这些在国外反对共产党的，其实他们也是共产党，他们只是共产党的那一面而已。他们心里流淌的都是共产党的那些教育，都是仇恨。因为我党的教育是仇恨教育，从小就教你怎么恨人，对不对？怎么仇恨。他不像这个基督教文化啊，他是教你怎么爱人，对吧？怎么样去对人与善，他不是的，就恨。我们从小是爱憎分明，对吧？要像这个冬天扫落叶一般 无情，对吧？都是我们是受了这样的教育嘛。这些人心里都是充满着仇恨，对共产党恨不得就是把你砸得稀巴烂，对吧？至于砸烂以后这个国家怎么建设，他们不去想。他们对中国人民的这个命运，对中国人的整个民族的事情，他们想的我觉得是不多的，想的更多是泄私愤，老子这要出这口气，老子不把共产党打倒，老子就这一辈子就怎么样啊。这个要讲到这些反动派，这些民运人士，为什么说他们是中国共产党的好学生呢？啊，他们在心灵深处，在他们脑海里，他们的价值观仍然是集体主义啊，人人都在标榜我不是为了我个人啊，我是为了集体，我是为了大家啊，我绝对不是为了我个人的私利怎么样。在这里呢，我想跟大家推荐一部电影，叫做《三个广告牌》。三个广告牌，大家去看看这个电影。这就是一个妈妈啊，这个妈妈就是为了一件某一个案件吧，她不服啊，然后她就租了三个广告牌跟这个政府打官司啊，就把那个广告牌写在那里，就跟这个好像是警察局的领导吧，警察局的头打官司，对吧？她为了谁呀？她为了广大人民的利益吗？不是，她就是为了我自己，她就是为了她自己。其实资本主义社会、民主社会啊，西方的社会讲的就是个人，讲的就是个性，讲的就是为了我自己啊。但是由于我的自己的利益也代表很多人的利益，所以我们要绑在一起，为了我们自己的利益，就讲这个言论自由，对吧？我们选你做政府，你要给我言论自由，这个言论自由不是为了大家，而是为了我自己，对吧？为了我自己应该拥有的这个权利，所以我要求政府跟我签一个约，你要给我民主，要给我自由，对吧？而这个民主自由的诉求，对于我本人的诉求，也是很多人其他的人的诉求，所以我们可以绑在一起来做这件事情。但是我们的民运他们喊出来的口号，所有的跟共产党是一模一样的，就是我不是为了我自己啊，我为了广大人民群众的，是吗？真是共产党的好学生啊，都是和狼来这个受仇恨教育长大的这么一些人啊。那么讲到现在呢，我也讲讲我自己的希望啊。我认为对于六四这一场这个惨剧吧，这个惨剧啊，我觉得无论是政府方面还是这个民运方面和广大人民群众，都要很认真严肃的去反思这个事件啊，去反省它，要从中间吸取教训。首先是政府要反省这个事情，要面对这个事情，要正面对待这个事情，要对这个事情要有一个公正的结论啊，要给一个说法，对吧？你做错了事情嘛，你政府做错了事情，那是以前是赵紫阳那个时代的事情嘛，为什么你就不能够做一个结论呢？啊，让大家能够说我们政府当时确实是做过头了啊，这种做法是不适合的，这不对的，对吧？你为什么不做个检讨呢？对吧？
而且对这些，死已经死了嘛，这个人是这样的，你像日本人就是不问死罪的，这个人已经死了，不管他是什么，就不问他的罪了，你不能去鞭尸嘛，那还有这个死者的还有家属嘛，你给家属一个安慰嘛，对吧？就说以前的啊，这个我们就不记了，是吧？把它作为画一个句号。对于民运人士来说，反动派们来说，我就是希望你们能够成长起来，能够成熟起来，对吧？既然在这个西方社会生活啊，你们就要知道，对吧？这个真正的民主制度、民主社会，它与政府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它与政府不是一个属属和被属的关系，你不是要求政府去给你一个施舍，就是说。你政府你是爹妈妈，我们要民主要自由，这是我们的正当权利嘛，你这为什么不给我呢？民主自由不是政府要给你的，要施舍给你的，而是你们自己要去争取的，对吧？但是争取呢，你不能够采用共产党的革命的方法啊，造反的这种方法是不行的啊，这个不吃饭坐在地上不动，这个是不行的。你要争取到自己合法的权益，在自己合法权益的这个范围内去争取自己，达到自己的目的。讲来讲去还是目的嘛，你的目的是什么？你的目的是推翻共产党吗？那你要一步一步去走啊。30年过去了，你立个碑什么意思啊？还来一个共产党不得入内，你这不是搞笑吗？共产党谁会跑到你那去啊？他要跑到你去干什么？即使是共产党真的来了，我觉得你们应该欢迎还来不及。为什么缓和这个关系嘛，对吧？我觉得民运分子、反动派所有的这些强调要民主、要自由的这些人，你们第一步要做的事情就是要跟共产党直接沟通。共产党要跟这些人双方都要做努力，要有一个相互直接沟通的平台。你没有这个平台，就是革命嘛，就是革命跟反革命嘛。那革命跟反革命就不是民主制度嘛。那民主制度是什么？民主制度就是要 debate， 要讨论嘛，要搞政治嘛。政治是什么？政治就是讨论，对不对？那你跟共产党要有一个讨论的平台才行嘛。所以说民运分子、民运组织所有的这些，你们首先是你们一帮散沙啊，你们都是各自为政。有一个叫魏金生，不是魏生金啊，魏金生先生，对吧？他说他是什么民盟的这个领袖，我看他就是一个人，光杆司令，他首先没有一个人，如果我没讲错的话，都是各自为政，你们自己的一份报纸都没有啊，一份英文的报纸都没有，你们出来了30年，有几个可以真正把英语讲好的？你们看了几本关于民主宪政的书？你们对这个民主制度究竟了解多少啊？除开天天在网上骂共产党以外，创下共产党啊，共产党怎么坏，怎么邪恶，怎么打打他以外，你们能不能对这个民族、对这个国家、对自己的这片土地上的人民、这些同胞，提出一些比较有建设性的、确实可行的办法？现在共产党它是执政党，对不对？那么你们有没有什么具体的办法可以帮助共产党去改变他们自己？没有。啊，骂人，发泄情绪，骂得我这个嘴巴高兴啊，就痛快啊，痛快淋漓。那很多这些反动派的这些视频我看了，真的就是共产党讲3个字要骂6个字的脏话，万恶的、邪恶的土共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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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子啦什么什么啊，反正就是呵呵，怎么骂得过你怎么来。所以有时候我也看看他们的视频，就想从中间拿点干货出来，真的干货就很少，要听好多那些废话，就是骂人的话，那个形容词啊，前缀后缀搞一堆，然后才中间有几个字。所以说如果说中国真的要前进要进步的话，中国共产党跟他的反动派一定要建立一个对话的机制，中华民族才可能进步。共产党的这个政治正确啊，这是万恶之源。关于这个，我另外做一个节目：为什么共产党啊，
会搞那么多次的运动，那么残酷的运动，包括最高领导人他的家属，他的父母亲以前都被整过，对吧？为什么那么残酷这个运动一次一次，就是由于有政治正确。如果没有政治正确的话，那就是大家都可以谈嘛，对，你有意见都可以说嘛，那就不是反革命嘛，就不是反党集团嘛，就不要去政治去打倒人家嘛。我敢说中国共产党内部的领导人啊，曾经和将来没有一个人不会被整，人人都轮着来嘛，你总是有机会的嘛，你没被挨整，那只是你机会没到，你时间还没到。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些人要把这些自己的家属啊什么都给自己留了一条后路了，是吧？到时候不行我就逃就跑，对吧？都是这样，你对自己的国家都没有自信。所以我在这里啊呼吁，作为一个民间人士，作为一个小提琴家啊，作为一个这个搞音乐的啊，一个老百姓啊，一个海外的华人啊，这我是挪威籍华人，来呼吁啊，为了这个民族的进步，共产党一定要反省自己，共产党一定要面对自己过去的错误，共产党一定要建立一种这个跟反动派沟通的有效的公开的机制，没有这个不行。同样的，我也是告诫这些反动派跟这个民运分子啊，包括法轮功啊，法轮功的问题我想另外再讲啊，法轮功是这股力量是不可小看啊，他们的力量我觉得比民运分子那是要强大的多多多多多多多啊，他们做了很多的实事儿，是吧？至于法轮功的这个话题呢，我会专门找一个时间再专门讲啊，我这次专门只讲民运啊，我希望民运的这个同胞们嘛，我还称为你是同胞嘛，对吧？不能说是同志嘛，啊，也不是朋友嘛，那就是同胞们。你们真的要好好学习，啊，要理性，要放下心里的那些仇恨，要洗清自己共产党受的那些教育你的那些东西，要把它先把它清除掉，先放血，把共产党给你的教育、仇恨教育、这个打倒教育、革命教育，把这些先放掉，啊，心里多放一点爱，多放一点包容，然后再去想。对吧？啊，为了我个人的利益，为了跟我一样的很多人，其他的每个人的利益，我们怎么样能够跟共产党建立一种对话的这样的机制？我们的声音能够让共产党听到，是吧？比如说建立一个论坛呢，对啊，大家来谈呢，不准骂人。就像我这样，我就是这个观点。到我这里来，只要你不骂人，对啊，你不骂娘啊，你讲什么我们都欢迎。你共产党的我欢迎你来啊，你反动派的我也欢迎你来啊，大家来讲道理，建立这个平台，我们可以对话，对吧？可以对话，不要带太多的情绪，比如说我喜欢你我就喜欢你，你讲什么我都同意，我不喜欢你我就把你一通臭骂，就贬一通，你什么都不懂，你什么什么玩意儿啊，什么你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啊，好像自己高高在上，就不要来这个，我们平平等等我来谈问题。如果能够建立这样一个机制，共产党能够听取民主人士反动派的意见啊，而反动派能够放下这种内心对共产党的仇恨私仇啊，但私仇有的就是变成一种私爱，对吧？我确实爱这个民族，那共产党现在是代表这个民族，我们能够帮助他，能够心平气和的，能够理性的，能够沟通，就像美国国会一样嘛，对，民主党跟这个共和党两个人可以讨论嘛，等辩论嘛，你说我说你说我说你说我说啊，就像这个美国竞选总统一样嘛，对吧？这个 Hillary Clinton 和这个 Donald Trump， 你一句我一句，我们来辩论嘛，可以用各种各样的方法，中国向何处去，中国要怎么样能够前进，争取和共产党直接对话，这才是会对这个国家有好处的。任何继续宣扬仇恨啊，继续这个都是非常不成熟的，我觉得都是孩子们，这个三十年以后现在是老孩子了，这不这个大孩子们啊。那么最后我在结束这个话题之前，我还是要转达一下刘晓波先生的这个临死之前的他的心情和遗愿啊。我觉得刘晓波先生他在牢里关了那么多年以后啊，他其实是改变了，他改变了。他最后的话就是说，我没有敌人，
啊，他说我没有敌人。这就是说刘晓波他在死之前，他的精神已经升华到了另外一个高度，对吧？我觉得刘晓波这个人真的是很冤枉，对吧？很背时，可以说是，对吧？当然他跟我不是朋友啊，我们不是朋友，我们也不是什么志同道合的同志，我们只是偶然的在那样一个特定的时期特定的地方我们遇见了，我们交流过，对吧？所以我知道对他这个人的人品啊各个方面我是有一些了解。从个人来说啊，跟个人感情来说，我并不太喜欢他这个人啊，我觉得他是有点清高，有点傲慢啊。但是刘晓波确实是中国罕有的、少有的有独立思考能力的一个思想家，国际上给他们那么高的荣誉啊，给他和平奖，这确实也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一个骄傲啊。我们中国人中间真正的汉民族的这个真正的忠诚的真正中国人啊，大家也有一个和平奖啊。所以我觉得中国共产党也要利用这个东西，也看好这个东西，对吧？说既然中国有个和平奖，哎，我们也可以把它吹一吹嘛，这是我们中国人民的成就嘛，也是在我党的这个教育之下啊，出了和平奖的这个获得者嘛，对不对？为什么不利用一下呢？为什么要去那唱反调呢？所以刘晓波在我认识的时候，30年前啊，这个八九民运的时候，他真的是不赞成搞武装暴动的，他是不赞成搞这些事情的，所以他的内心深处还是觉得中国人跟自己真的没希望，还是只有搞美国人来啊，搞美国这个殖民地啊。他讲的那个殖民地当然不是说真的像那个英国那个殖民地一样，他事实讲的精神殖民地，就是说这个民族这个制度啊，这一套东西啊。比如说中国14亿人全部的移民到美国住10年20年、哦、那也不行，那也把美国变成中国了，那也不行，对吧？他可能还是从精神上说的，所以他并不是那个赞成要这个他绝对不是在天安门广场去鼓励那些学生闹下去的人，这个他给关起来了，这些学生领袖跑出去了，现在都是干自己的事情了，对不对？最后把他命给丢了，丢命之前他悟出来了，我没有敌人，所以他心里有那种爱已经出来了，他已经超越了这个人与人之间这个争斗的这个层面啊，上升到一种神的层面了。所以这一点我觉得也是感到比较的欣慰啊。刘晓波他在死之前他的精神能够达到另外一个层面，所以就是安息吧，啊，也不能说是老朋友老相识吧，应该是，对吧？哎，对他的妻子也表示一下问候啊。就讲到这里啊，真的这个六四啊是中华民族永远不可磨灭的败笔，需要我们大家认真去思考、反省、回顾这样一个事件，这样的事情再也不要发生，而且呢，要非常严肃、正确的对待它，把它这个从坏事变好事，就是说这个还是毛主席的这个辩证法，坏事变成好事啊，把它变成一种这个中国政府跟中国在野的这些反动派。真有学会了怎么样能够互相这个互动的啊一种方法或者一种机制吧，使得中国真的变得更好。好，今天的视频讲到这里啊，谢谢大家，也希望大家能够发表自己的意见。好，再见，拜拜。